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再跟大家接着讲啊。下边还有一个啥问题，还有一个啥事呢？大家可以看看啊。这个代码的话呢，我这样哈，我们想要聊天得一来一回，是不是？但我们现在呢，能做到的只有一来一回啊，只能够一来一回的聊天啊。大家可以看看啊，这个一来一回我怎么样聊呢？你看啊，这个地方我不是接收数据了吗？是不是？我可以接收数据，我能不能发送数据啊？我能不能发送数据？可不可以啊？我完全是可以发送数据的，是不是？我不能不但接收，我还能够发送，是不是？那我们在这发一个，你比方说刚才这个吧，我们把这个程序，我们现在没有用代码来接收数据啊，没有用代码来接收数据了。我们现在呢，在这个把我们这个程序呢再给它吸起来，它绑定在9090，是不是？那我们现在呢，让这边啊来发消息，来给你发啊，发完之后呢，这边是不是能够收到下午好啊？我能给它回个消息吗？来回一个滚，来。发送，大家看发回去了没有啊？这边有没有发回去？发回去了。这边呢，大家看啊，它现在呢是一个啥情况啊？这个地方呢应该能收到滚，但是它没有打印，是不是？是不是没有收到这个滚的这个打印的消息啊？那我能不能打印一下啊？哎，大家注意啊，现在啊我们这个地方啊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啊。来跟大家画一下图啊，这个呢就是你给我发了一个 hello，你给我发了一个下午好，是不是？我给你发了一个什么呀？发了一个滚，是不是？来，这个呢，给他发的是下午好，OK。那现在呢，这边呢，给他返回了一个什么呢？返回了一个滚，是不是？一来一回，哎，一来一回，这个数据呢就已经这个通信过去了，是不是？给他发了个滚啊。那大家看看，现在其实这个数据呢就有一点问题啊，有个什么问题呢？大家看啊，这个1199啊，就是我这个啊，他给他发了个滚，但这边接收了没有啊？这个185就是我的这个乌班图虚拟机，它有没有接收这个消息啊？没有，是不是？那这个地方怎么样接收啊？接收消息的代码大家会写吧？会不会写？来个什么呀？来个这个 S 点什么？刚才说过是不是？S 点这个 RECV 这个 from 啊？来从哪接收啊？RECV from 啊？直接写个1024啊？这个地方是一个值，我们待会儿再说啊。来个 data，还有个什么呢？来个 data，来个这个 ADDR 啊？等于什么呢？来个它，我们在这儿啊打印一下啊。print，这个啥报错啊？没报错了啊。这个是这个地方呢，哎，接收到了啊。这个地址，哎呀，这个输入法实在是太难用了啊。这是乌班图这个里边的哪个？端口的消息内容是啊，format 啊，这里边呢，端口 ADDR 里边的第几个呢？第0个，这是地址啊。然后呢，这个 ADDR 里边第几个呢？哎，我怎么老写 AR 啊？是不是 ADDR 哈？ADDR 里边的。第一个啊是它的这个端口号，第0个是地址，第一个端口号，这个 data 呢是这个数据点这个 decode 啊 decode 了一下啊，来个什么呢 UTF-8 给它解码回来，看到没有？大家看现在呢我这个啊，我这个乌班图啊就是185这个数据啊，它不只可以发送东西，看到没有？它可以发送，它可以接收，看到没有？来我们看看，来运行一下，走，它现在呢发送出去了啊，把这个下午好发送出去了，但是你看这个程序停了没有？大家看看这个程序停了没有？这个程序没有停啊，为什么没停呢？因为我不断发送啊，我现在还在等消息，看到没有？还在等消息。那这个等的时候，大家注意啊，他现在给我发了一个下午好，是不是我又收到了？我给你发个什么？来个你好，好，我们现在来打个正常的招呼，来发送。大家看啊，这边你看收到了没有？哎，就收到了，你好，看到没有？哎，就这么一个情况啊，就是我可以给你发，看到没有？我给你发。我给你这个发完那个消息之后呢，我还可以再接收你给我回的消息，明白不？看到没有？好，但是呢，这个呢会有一个小小的问题啊。这个问题是啥呢？大家看，我再给你发个消息啊。我换一个，不给他发下午好了，这个有点不会聊天，是不是？那我们换点别的消息啊，把这个清除掉啊，清除好，都清除掉啊。我们现在重新呢让他聊个天啊，运行一下啊。哎，不对啊，哎，又没有改哈。
我们换点内容吧，这个不叫下午好了，老写下午好没啥意思，是不是？来来点会聊天的，这个来一个啊，吃了吗？好像也没啥意思，是不是啊？你看大家一看我就不会聊天，是不是？在干嘛呢？是不是？好，来看看啊，我们现在呢发了个消息给这个185啊，发了个消息给199，我们看199能不能收到这个消息啊？大家看看，哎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在干嘛呢？是不是收到了呀？好，这个地方呢回他一个消息怎么样呢？在吃饭。好，然后呢来给他发回去啊，大家看走。哎，这边的话呢是不是能够接收到在吃饭呢？这两个消息是不是一来一回的就可以了呀？一来一回的这个消息呢就打印出来了。但是呢现在有个问题啊，有一个什么问题呢？我问一下大家啊，这个地方呢你看啊，如果是185啊，现在这个聊天啊，现在这个聊天呢很有趣，它只能怎么办呢？只能185来发起。199想主动给这个185聊天能不能聊啊？啊，哼，好，来大家看看这个地方它怎么样聊啊？啊，如果要是这个185啊，现在这个消息只能是185给199发，199能不能主动给这185聊天啊？发不过去啊，大家注意，为什么发不过去？你看啊，这个地方就在这儿啊，你看、啊、这个185啊又发了个消息过来了啊，走。好，然后199呢又接收到了啊。哎，199在哪儿？哎呀妈，199呢？我在这儿哈，大家看199是不是又接收到在干嘛呢？是不是？你会发现一个问题啊，大家看啊，这个185啊，它是什么样的呢？它是一个居无定所的人啊。其实这个地方要想跟他发也可以啊，你看，但是185呢，这个地方有一个程序，这个程序是不是发送什么呀？发送消息的程序啊，发送消息的这个程序，它怎么样呢？你会发现一个问题，大家可以看看啊，它上一次发的端口号是40681，这次发又变多少了？35268了，看到没有？这玩意儿咋回事？大家知道吗？啊？你看，这问我干嘛呢？是不是在洗澡？是不是？洗澡去了。来，再发送一下。你看，走，它这个端口啊，你看已经聊过两次了，是不是？你看它每一次的端口都不太一样。来，再来一下啊。再发送一遍消息。你看啊，这一次的话又问你在干嘛呢？你看33770，大家看端口号又变了，看到没有？它每一次啊，在干嘛呢？滚，是不是啊？不想跟他聊了。你看。这时候再来，你看每一次啊端口号都在变，而且他每一次聊完了以后啊，只要说完了啊，只要说完了，他发了个消息完了之后，他端口号下次就变了，明白不？只要他聊完天之后啊，他下一次他这个运行完了，他就把这个端口释放了，他端口号就变了，看到没有？他的端口号就变了，明白不？哎，他的端口号就变了啊。所以这个地方呢，大家可以看看啊，如果啊你要是想主动的啊，比方说我现在想主动给你发个消息，嗯。比方说你现在不给我发消息了啊，不给我发消息了，你现在想等这个消息啊，等这个消息，你看是不是要接收这个消息啊？现在你就是接收，来运行一下走啊。大家看，他现在就在接收，我这个地方能发给他吗？他现在已经在接收了啊，在等待了，但是我能发给他吗？我想发他都发不了，是不是？哎，来回来，是不是啊、嗯？然后现在呢，现在当初嫌他丑，是不是？现在想让他回来了，但是你看他能不能接收这个消息啊？接收不到了啊？为什么接收不到了呢？很简单啊，哎。很简单啊，为什么接收不到了啊？这个地方它没有绑定一个 IP 地址啊，没有绑定一个端口号。我只知道你的 IP 地址，但我不知道你在哪个端口号，明白不？找不到你对应的端口，我就不知道我怎么找到你。我们说了啊，这个地方我们通信的时候啊，要知道什么呢？要知道的是这个 IP 地址以及端口号啊。如果现在呢，你这个199啊，你给他发了一个消息，直接给他发了消息，说叫让他回来，是不是？你说让他回来，但是你找不到他是哪个程序，明白不？你给他的话，这个地方人家不知道你在哪儿，是不是？不知道你在哪儿，你这个185到底哪个端口不知道哈？那这个时候可以要干一件什么事呢？要做一个事儿啊，就是这个什么样呢？你也要干一件事 ，S 点绑定哈 ，S 点绑定啊，来个多少呢？来这个192点这个168点多少呢？这个31点多少啊？31点这个185，它绑定多少呢？它绑定多少端口号是9800。好，那现在呢，它绑定好了。然后你再来啊，他就能够接收别人给他发消息了啊。185这个地方可以改啊，185这个端口号改多少啊？是9000。好，你看啊，再来发送回来，大家看这个地方是不是就能接收到了呀？所以呢，这个大家注意啊，我跟大家说一下，为什么要有绑定啊？
这个大家注意，你看这个地方发送这个消息，他们来来回回的跑啊，其实绑定的原因就在哪儿呢？绑定要在先绑啊，要先绑上，要先绑起来。哎，一般情况下呢，我们做这个时候呢，都需要绑定一个端口。如果你不绑定的话，就会有问题。我这个地方呢，只能够被动的接收消息啊。这个大家看啊，我们可以啊，在一个程序里边可以既发送又接收，看到没有？哎 ，send， 然后呢又怎么样呢？又 receive 啊 receive 发送和接收都行。但是呢，你要如果能够主动的接收别人发送消息啊，你得怎么样呢？你得绑定一个端口，这样的话才能跟你聊天，明白不？没问题吧？好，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一块的这个 circuit 的这个 UDP circuit 的连接啊，绑定端口的意义啊。这个代码你看，我在这儿绑了，是不是？我在发送方我也绑了，我在接收方也要绑。其实关键在于这个绑定，这个关键在于接收方要绑定啊。你接收方接收的方向啊，如果你不绑定的话，别人不知道你怎么来的，是不是？啊，其实就是接收的那一块要绑定一个端口号，要不然别人找不到你，是不是？好，这么一个情况啊。QQ 和微信这个具体怎么做的我不太清楚啊，它应该不是这样做的啊。一直发消息，一直发消息的话呢，能够做，但是这个里边呢会有一点问题啊，会有些问题。这个一直发消息这个功能用 while 用死循环的话呢，可以做一下，但是有问题啊。这个大家可以自己下去试一下啊。它这个呢问题在哪儿呢？问题在于这个玩意儿啊，就是这个 receive 啊，它是一个阻塞的方法。就这两个方法，你这个发完之后啊，你现在先发一个消息，然后你等消息。这个如果没有接收到消息，你是不可能再发消息的。大家明白我在说什么吗？这个问题就在于这儿啊，这个 send 这个 receive 它是一个阻塞的方法。如果你有两个 while 一个是来接收，一个是来这个发送，就是这个啊，你发完一个消息之后，对方如果不给你回消息，你是不可能再发消息的，因为他等在这儿，明白不？一直在这等，能明白吗？好，这个呢是有问题的，所以只能一人一句。对，周洋说的很对啊，就是你来我往，哎，有来有回，你一句我一句，明白不？我们现在呢只能做到这个程度，但是呢，到明天之后啊。我们跟大家讲到什么呢？讲到这个多任务的时候啊，就可以怎么样呢？哎，可以你一个人尬聊了，明白不？你可以不等别人回复，你可以光光的一顿聊，明白不？你可以自己写，不等别人回复了啊。我们后边会讲啊，我们可以跟大家说一说怎么样用啊。明天的话呢，讲到这个多任务的话呢，我们跟大家演示一下怎么样让这个东西，哎，怎么样这个一边聊啊，一边聊一边接收，是不是？可以实现那个功能的啊。好，这是我们说的绑定端口的意义在哪儿啊？绑定端口的意义呢，就在于别人能够找到你，明白吧？为什么要绑定端口啊？好，把这个呢跟大家提一下啊。